下班以后刚从 San Francisco 开出来，现在到了5号的休息站这里。一路上不算塞车，但是也还算顺利吧。今天的主角就是我要把我的 BMW 运到德州去了，哈哈，陪伴了我将近2年，现在终于要离开我一段时间了。就在这一次的旅行当中记录一下吧。我觉得这辆车开起来的驾驶体验还是很好的，我每次驾驶它的时候都感觉到驾驶的快乐，这个听起来就有点玄乎了啊，但是我每次觉得坐在上面行驶的时候都是一种享受，特别是这个辆车有几个比较特别的功能啊，我觉得特别有用，就是我开它的时候呢，有一个东西叫做 Adaptive Cruise Control（ACC），就是它就是能自动跟车。我觉得像开这种长途，对我来说真的是太省事儿了，因为很多时候开这种长途，它真的很耗精力，特别是你要花时间去 observe，所以，哎，下面示范一下这个功能吧。比如说现在在这个开阔的车道上，我就把这个方向盘按键按一下这个按钮以后，它就会说 cruise control ready。然后这时候就设定一下现在的速度，我现在设置的是87，但是5号上现在车速平时是比较快的，87速度有点快，不是很建议。然后你会发现前面有三个格子，这个是你可以选择你和前方的车距需要保持多远，三格就是最远的了。但是我个人觉得三格有点太远，我一般都会调成一格，这样子它就会一直加速，保持87迈。1小时，直到前面的车低于87迈，然后它就会自己降速，跟着前面的车慢慢的往前开，直到前面的车提速了，它才会继续把速度提上来。87这个数字有点别扭，算了，提到90吧。然后这个时候我就可以把椅子往后放一点，躺着了。哎。如果是这样子开回 LA，甚至都开到德州，其实好像也不是什么难事儿啊。早上起来的时候天气还不是很好啊，现在太阳出来了，天气好得不得了。你看，回来以后，我们的坑哥，哎，在这里要请我吃午饭，要带我去吃 barbecue。你看 Supreme 一身帅气得不得了。坑哥什么时候走？什么时候出发？Now，OK，中午之前准备走之前，我大疆被海哥，被海哥拉来吃饭。海哥来打这个招呼。Hey, how's going？海哥请我吃了很好吃的 barbecue，而且海哥很有兴趣投资这家店啊。这家店在 La Ponte，叫做 Domestic，有兴趣的话可以来一下。刚吃完饭，现在准备出发了。现在是下午2点钟，可能一开始今天只能开到 Scottsdale 那边休息一下，Arizona 休息一下，然后本来想说在那边停下来，买一个鞋子吧，因为在2年前我送我的朋友去 Houston 的时候，我也是在那里停下来，我们当时是早上走的比较早，早上7点钟走的，停下来吃了个午饭，然后顺便逛了一下，当时有一个 Ultra Boost。在 on sale 买了一双，然后现在正在穿那双，想本来说看看有没有机会再去逛一下，但是可能今天时间来不及了。现在到那边的话，到 Arizona 可能已经要到晚上了，所以看看吧。但是在那边休息一下吧，主要是还有一车的东西在后面。这是我朋友的一箱鞋子，很好奇里面是什么，等到了 Houston 拿开来看一下吧。
在是下午的3:40，我开了一个多小时了，还是没有出 LA County 啊，走60号高速公路，全是车祸啊，可能是因为周五的原因吧。本来打算趁关门之前啊，因为一般 mall 是晚上6-7点关门，想说从这里从 LA 开到 Arizona 的那个 Scottsdale 那边，它有一个比较大的 shopping mall， 想说去过去逛一下，因为自己生日也快到了嘛，想说给自己可以买个生日礼物。现在6-7点能不能出加州都是一个问题，但是还不错，我觉得在车里还挺舒服的，所以doesn't matter。今天 LA 的天气也是比较热啊，因为本来昨天晚上其实气温还是比较凉的，只有60度不到。本来想说今天早上起来，乌云还是很多的，天阴阴的，想说哎，应该今天不会那么热了吧？但是还是热到了将近快90度。我觉得可能是我太长时间不在 LA 了，所以对这个天气有了一个错误的估计吧。堵车确实还是挺无聊的，这种感觉好久没有体会过了。因为我觉得湾区的堵车跟 LA 地区的堵车是不一样的感觉。湾区堵车就是哦，现在稍微有点塞，等一下，然后车流就开始动了。但是在 LA County 堵车，你根本不知道什么时候车才会动一下，其实就有点难熬。但是今天还不错，心情还是很好。我觉得这种长途旅行的好处啊，就是你有很多很多的时间，特别是像我现在一个人开车，就有了很多和自己相处的时间。怎么样能够度过这个23个小时的车程，其实也是挺有意思的。像我现在主要还是车况还是没有那么顺畅啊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比较安心的就是 sit back 然后开 autopilot， 所以只能说哎，想起什么就把 camera 拿出来录一下，其实挺有意思的，这种和自己相处的时间。哎，怎么走到山区路段了？我2年前送我朋友去 Texas 的时候走过一次这个路，但是当时感觉好像也没有这么陡峭呀。哎，刹车，心情不错。终于啊，经过了2个多小时，哎，现在终于出了 LA County， 现在已经到 Palm Springs 了。这里呢比较著名的呢就是风力发电，哎，这么多的风车还是挺壮观的啊。But I would never ever ever would have believed them, no reasonSometimes the truth is hard to see. But now the never, ever, ever seem to be over. I saw her. So I'm happy I got freed. Lucky, lucky, lucky me. Uh-oh. Lucky, lucky, lucky me. I won, got it done. Lucky, lucky, lucky me. Uh-oh. Lucky, lucky, lucky You weren't nice, but now I am telling you I'm going to smile. But I would never, ever, ever would have believed. 我刚刚在路上看到一个牌子，挺好玩的。我觉得这里这么荒凉，应该有些什么呢？结果就看到了这里其实有一个 state prison， 有一个州立的监狱啊。然后有州立监狱的下面也挺好玩的，上面还写了一个牌子说，如果路边有人要搭车，不要载他们，那也挺有意思。此时此刻过了这个安检站，其实你看这个路的颜色就有点轻微的不一样，颜色变得深了一点了。现在就已经到了 Arizona 了，现在是晚上的6:14，所以从2点钟开始走，走了4个小时才到 Arizona。其实平时会快一点啊，今天在 LA 的
六十号塞车塞得太严重了，准备找个休息停下来休息一下。刚到 Arizona 的休息区，从 LA 开过来开了四个小时吧，然后这是到了 Arizona 以后的第一个休息站。之前来过这里啊，挺好玩的。你看这里的牌子上面还写着这里有毒蛇，还有一些有毒的虫子，要小心。那我还是赶紧上个厕所继续走吧。 Arizona 现在温度挺高的，有100度，快融化了。这是 Arizona 的州旗啊，挂在美国国旗下边。出来了，稍微走一圈休息一下，就准备继续开了。整体休息区还是比较干净的啊，然后人也不是很多，大家安全意识还算不错，都有戴口罩，也不像传说中的那么嚣张啊。因为Arizona之前也挺严重的。好吧，继续走吧。刚才路过加州的最后一个城镇的时候，有犹豫一下要不要加油，当时车还有一半的油，但是感觉不是很需要啊，就 risk 了一下，没有加。现在看了一下，一半的油大概能开220迈吧。现在这里到 Phoenix， 凤凰城只要150迈左右，所以应该没问题吧？应该没有吧。But I would never, ever, ever would believe them. No reason. Sometimes the truth is hard to see. But never, never, ever, ever seem to be over. I saw her. So I'm happy I got freed. Lucky, lucky, lucky me. Oh, oh, oh. Lucky, lucky, lucky me.But I will